看一下雪，这次的雪可能下到4点吧。看我这样子，都是雪，看一下，你要迎着雪就这样子，看不到哈，能见度大概20-30米吧，顶多。我记得好几年以前也是这样子下。你看这个旗，主要是这个分数很大，就是说它搞得都看不到。你看，我现在冷倒是不冷，背后还出汗，就这小风吹的，看这风雪。像这样子的4驱动的车，本田的，在这种雪上面，都勉强只能跑一跑，再大一点就不行。但是纽约的话还行吧，它有撒那个雪岩，如果说一停